乡亲高早，欢迎收看今仔日5月31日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开始，咱来关心上新的消息，这是美国联邦参议员达克沃斯伫早暗时带团来咱台湾访问，无到一冬的时间，伊已经是第2届来咱台湾啊。去年是代表美国送伊风声予咱台湾，那这届来伫年尾会甲咱总统蔡英文见面，针对台美的关系各种议题交换意见。外交部政务次长曾厚仁在5月30号晚上代表我国政府前往接机。达克沃斯参议员他们访团在台期间将觐见总统蔡英文，拜会行政院长苏贞昌以及经济部长王美花，并且接受外交部长吴钊燮的款宴。双方将就台美关系各项重要的议题深入的交换意见。总统府的发言人是表示，去年6月份的是咱台湾第3级警戒期间，面对疫情挑战，达克沃斯参议员参其他2个议员有专工来咱台湾，代表美国宣布要关莫德纳预防针予咱台湾。当时伫台湾有难的时，春酒甲咱斗3工，是咱台湾重要的支持。那4月份的时，美国的联邦参议员格瑞姆嘛有带团来咱台湾访问，想要到这过外几年，美国方面阁有参议员带团来咱台湾访问。年尾，因就要甲咱总统蔡英文见面，嘛针对区域安全、贸易合作、台美关系各项议题交换意见。再来，咱来关心疫情。昨昏，咱国内是新增加6,042个本土病例，病例数有在减，验过中重症继续清悬，有468例，死亡人数有109例。另外，因为即阵本土疫情滚价，疫情指挥中心嘛宣布讲，明仔载6月7日开始，会伫6都设大型的注射站，要替5岁至11岁囡仔注意放射。国内新冠本土疫情搁降回18天前的水准，38日新增加6,042例本土病例，另外以新北市新增加1万多例上多，高雄、台中、桃园甲台北拢已降到1万例以下。不过中重症新增加468例，创史上一天内底新冠的记录，死亡有109例。那在这个109例的死亡个案里面，106例是有慢性疾病，那71人是没有打满3剂的疫苗，那其中没有打任何1剂疫苗的是占43位。中重症个案内底有3个囡仔，家在拢顺利出院啊，包含一个1岁查某囡仔，5月初因为发烧救滚送急诊，检查发现有鼻瘤毒感染，经过治疗了后已经出院。还有一个4岁查甫囡仔无慢性病史，5月中因为吐、发烧、救滚送急诊，检查是有脑炎现象，即阵也出院，伫厝照护中。还有一个是5岁查甫囡仔，也是无慢性病史，相关是因为发烧、救滚送病院，检查有小可脑水肿，大医3天也出院啊。本土疫情一直传，愈来愈多家长带囡仔去打疫苗。30早起，又上新一批331200剂辉瑞儿童的疫苗到台湾。为了加速儿童疫苗注射，指挥中心宣布，6月7日开始，会在6都开设大型的疫苗注射站，包含台北自由矿场、新北棒球车站、桃园巨蛋体育馆、台中自然科学博物馆、台南市立图书馆总馆，也有高雄展览馆。下个礼拜因为有连假。所以爸爸妈妈可能又更担心了哈。那所以在这我们就在6月1号起，设立这样的一个大型的接种站，那更方便，有更多的一个选择。最近本土的确诊数有下降，外界关心是不是代表疫情有较低？但是中特别讲，即要来临的5日水，互大家惊过爱，因为人开来去去，若是5日水过了后，疫情有稳定，6月中旬疫情下降是有可能的。另外，边境检疫天数放宽，会考虑来缩短时间，也阁袂入境免隔离，也阁有为着兼顾防疫、经济甲社会运作，现行挂嘴掩遮防疫做法会继续到6月30。记者综合报道。真侪去外地的民众拢已经解除隔离啊，也毋过确诊隔离通知书是甲大拢还未收到。面对通知书大塞车，行政院昨昏嘛宣布讲，伫26进前确诊也未摕到通知书的，也是伫27了后确诊过3天拢还未收到的，即马拢会使家己去网络申请，估计大约有50万人。确诊数一直增加，进前民众为着要摕到隔离通知书，伫卫生所外口排甲落长，引起民怨。面对通知书大塞车的状况，行政院25开始提供线顶开立，30补发功能嘛上线。便若是伫5月7日到26确诊，要未摕到电子隔离书，也阁有27开始确診3天内无摕到通知书的民众，拢会当申请。
比如说手机号码啦，或是这个住址的地方，不是格式不是很对还有没有取得这个电子隔离通知书的民众，那能够利用我们这个系统来申请补发，那以降低我们第一线行政人员的负担。政务委员唐凤嘛，伫记者会顶悬解说安怎来使用功能，手机啊点开健保快易通，也是网站。伫所谓健康证明内底，就有新增补发通知书的选项，填写正确的地址和个人的资料，安尼就会当来申请下载，嘛会当到超商来列印，刷落去嘛会规划接触者隔离通知书补发功能。大概都会有一些补登补填的这样的需求，所以今天这个止格书补发上线之后，那我们紧接着就会来规划这个补登跟补下载接触者的隔离通知书的这个功能。根据行政院统计，目前差不多有确诊者2成是自主回报系统资料填写无完全，也是讲错误；2成5是发散感信无填写到，所以顺利摕到隔离通知书的敢若5成5。估计有50万人无收到，呼吁大家会当加来利用。记者综合报道。做回关心天气啊，今仔日水气会增加，西半部基隆北海岸落雨机会嘛较悬，尤其过到了后，爱细日有短时间的强降雨。咱做伙来看分图。今仔日受锋面瓦紧加上西南风的影响，天气无啥稳定，各地拢交有短时间的强降雨，但对讲甲强阵风。过到落雨的范围会变搁较宽，中南部嘛会落雨，若暗时雨就较停。因为无明显的冷空气，所以各地高温同款有32度至35度，嘛是感觉诚烧热。真紧，锋面伫明仔就要离开啊！只剩西南风的影响，所以伫这方面的中南部同款会落雨。其他所在是爱细致过到了后的雷公雨。若5日这3天的连续假期，因为透西南风，落雨时间会较长，范围嘛较宽。除了中南部有短暂阵雨，北部、东北部拢过到了后嘛会落雨，无落雨的时拢会感觉较翕热。高雄连续落大雨，山区溪水涨流。昨下晡有一对翁仔某去高雄无林，倒入大桥卡撩溪，结果因为溪水窜流，2个人互溪水冲散去。消防人员出动去救人，翁婿已经救起来呀，也毋过伊的牵手目前也下落不明。山顶的溪水涨起来，水正窜流，死掉的查甫人掉伫咧对岸的沙洲，无法度过来，伫咧等消防人员救。赵姓夫妻于本日下午相约至本辖转口溪多纳大桥下方溯溪。因近日本辖山区下雨造成溪水暴涨，赵姓夫妻遭湍急溪水冲走。30下到4点外，一对死掉的翁仔某到高雄无林倒入大桥卡撩溪，敢若是山区溪流水流变化大，因反应袂好，牵手互溪水冲走，找无人，做翁婿掉伫咧山壁边的沙洲等人救。消防人员开救生艇，驶过窜流的溪水，把死掉的查甫人救起来。赵岩自行游上岸，其妻目前下落不明，目前警消全力搜寻中。死掉的查甫人脚有刺伤，已经送病治疗。另外一个搜救人员沿着岸边伫咧找，希望会当有好消息。不过天暗嘛，溪水阁正窜流，救援任务加正困难。记者综合报道。热天的电火钱有热天的算法，对明仔6月7日开始要实施。台电是表示，逐个月用电伫120度以下的，大约有360万户，电火钱未受影响。也毋过，准讲用电超过120度的，安尼一度电就会活2块4。台电嘛表示，最近天气有咧变热，所以最近的用电量嘛已经有明显的增加。下个月开始的话，几乎可能会开超过20个小时。天气是湿湿搁沤翕，不少民众已经开始吹冷气。不过为后日开始，6月7日算电钱的方式会调整做热人的电钱，用电用真凶的感受是上深。我们是营业用电一个月是大概5、6千，7月、8月、9月、10月这4个月的话，都会超过1万块。热人的电钱是采累进的费率，分做6个坎级。每一个月用电伫120度以下的，差不多有360万户，一度电是1.63块，电池未受到影响。也若第2坎121度到330度，一度电是起0.28块，变做2.38块，影响差不多497万户。也若一个月用331度至500度的，一度电是3.52块。另外上悬坎的用电若超过1000度，一度电就要6.41块。不过占整体用电户无到3%。
那真正因为这个下月电价价格调高的部分呢，大概只有124块。即马温度愈来愈悬，用电量嘛在咧增加。5月30，全台湾的用电量到下晡3点半为止，用电量达到3579.8万千瓦，发电的机组使用率超过90%。不过，尖峰的闭转用量率估计还阁有10%以上。在5月底以前呢，大概有95%的机组呢，都能够归队，大概都可以达到10%以上。不过，也未进入热人算电池的方式，气象局就发布高温的特报。全台湾上悬温出现伫咧台东县金峰乡甲太麻里乡，中昼拢出现38度的高温。气象专家预估，5日节了后温度是愈来愈悬。但是随着全球暖化越来越剧烈，这个以台北市来说的话，超过40度是指日可待的。台电预估，今年热人尖峰用电量预估会破历史的纪录，下头一届超过4000万千瓦。不过好消息是，再生能源已经小连续加入供电。另外，今年的水情袂歹，水力发电会重新搁倒转来斗供电。台电认为讲，今年热人供电应该是无问题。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咱做伙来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先来看自由时报。法务部矫正署自将外役加价细周的解予科长，今年2月份的时，互受刑人攻击甲重伤。检方侦办的过程中发现案外案，发现花莲加价哪亲像有人偷改受刑人的表现分数，互犯下杀人罪、重罪嫌犯买当转去外役加价。封关阁会当1礼拜休2天，假日阁通休假。来看联合报，为着保障公务员的工课甲健康，立法院伫昨昏三读通过《公务员服务法》部分条文修正案，明定公务员逐工上班8点钟，1礼拜做40点钟，1礼拜爱休2天，一天加班上最4点钟，所以一天上班袂当超过12点钟。若一个月加班上最袂当超过60点钟。也毋过，准讲有发生重大灾害，就当掠挂。这部分是交予相关单位家己去规定。来看《中国时报》，立法院昨昏嘛三读通过运动彩券发行条例修正案，针对运动彩券，除了实体店面有咧卖，卖当透过电话、网络，也是其他的管道去卖。方法无同，成本就无同，所以管销费用嘛应该爱无同。新的条文是规定讲，实体店面管销费用袂当超过12%，若用网络也是电话咧卖，袂当超过1成。目前咱过来快筛阳性，经过医生确定，就会当当作是确诊。也毋过有民众反映讲，就已经有出现症头啊，也毋过安那验就是验袂出来，这是要安怎？即马台大卫生是建议讲，会当参考国外研究做2届，一届动片仔，一届动脑后，做出来准确度要活90%。新冠本土疫情进入高原期，社区也有传播风险。最近有民众发现家己出现脑后疼症头，毋过快筛6届拢阴性，后来才阳性确诊。有医师是讲，敢若用1份快筛剂的敏感度敢若7成，建议参考国外研究，使用2份快筛，分别采用鼻仔甲脑后的检体，会当有效提升体检的准确度，达到8%，通争取量早确诊、量早用药的时机。病毒可能是从喉咙这地方开始。那在加拿大，他们也实验，如果单采喉咙的话，也是大概只有70%左右，所以还是要双采呢，才能够维持到80%。李建章表示，Omicron上界大的特色都是先攻击脑后，一寡患者脑后亲像倒挂共款正疼，啊，毋过讲家己流鼻水的人无偌济，快筛若是敢若为鼻仔验，真有可能无验到病毒量上悬的脑后，所以建议推广鼻仔甲脑后拢验，通降低社区无验到的人。累计今年以来，国内确诊人数已经达到186.4千多人，有1312人重症死亡。专家估计，这届死亡人数应该在6月中开始降低。今天30号再加1个礼拜，差不多是6月5号左右。那6月5号左右假如说我们病例数可以开始下降的时候，10天以后。10天以后，我们的死亡率就会下降。若是有医师建议，当时验鼻仔甲脑后，确诊是毋是感染新冠病毒？疫情指挥中心表示，无反对民众来试，毋过爱注意捂脑后的时阵，尤其是囡仔一定爱真细致，惊讲伤深会想要吐。记者综合报道。确定病例爱家己关踮厝内，敢真正就爱关咧。专家即马是建议讲，袂使连窗仔门拢无爱拖开，因为无通风，就亲像家己关伫毒气内底，电倒较学好。啊，若踮厝内毛撇布，会当家己起一间简单的负压隔离病房，用隔板抽风机就应急。咱来看专家安怎做。
林先生厝内空气清净机路网爱换，因为顶头正垃圾。国际权威期刊《资格证》加国际环境杂志已经证实，环境通风换气愈歹，病毒累积的量就愈多，停留的时间也会增加10倍。新英格兰医学杂志研究发现，病毒会当浮伫咧空气中3点钟，然后确诊病人居家隔离，也是甲门窗开开，互室内较通风，若搁加装一个抽风机向外口抽，形成微负压空间，就敢若病内面的负压隔离病房。窗户还是有一个门能够把空气引进来，另外有一个门呢，我们可以把空气就是抽出去。你如果说是把前面的门关起来，但是有抽风站在运作的时候呢，你们家的空气还是会被替换。所以即使是我们夏天开了空调，我还是要抽风扇给它抽，让你的家里面能够通风的时候呢，你的病毒是不是就能够减量？一个就是最近定定落雨，厝内较湿，病毒就较高团，所以咱甲空气清净机甲空调开开，互厝内空气较打松。一个就是厝内采原木的家具，互厝内有芬多精也是袂歹。看到这些木建材这个是柚木，它是天然的芬多精，台湾杉。我们还有柳杉跟香杉我们可以营造家里面是一个充满了芬多精，可以来帮忙你来面对病。真侪草本科加木科的食物会放芬多精出来，已经证实有抑制病毒的效果。譬如讲薄荷、拿花、菊花、樟树加青仔树。其中拿花加薄荷会当放伫咧窗仔门边或者是阳台。去年中研院动物实验验证，发现薄荷加紫苏的萃取物会当减少鸟鼠细胞的病毒量到10倍，也是全世界第一个以系统性体检中草药的研究，证明薄荷有抗新冠病毒的疗效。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甲乡亲咱做伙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确定病例已经超过5亿3千万例，死亡人数超过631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60103例，目前咱即阵计共是1952355例。若中国的病例，伫 WHO 的病例数资料超过287万例，日本超过883万例，韩国超过1800万例。目前全世界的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超过8500万例，印度超过4300万例，巴西是超过3000万例。欧洲的国家，英国超过2200万例，法国是超过2900万例。疫情也咧滚加，若最近国际上阁有出现高猪这款流行病。根据统计，目前伫非洲以外国家已经通报300多个病例，主要是出现伫欧洲。不过世界卫生组织是认为讲，应该是袂大流行，只要随采取行动，就有再调控制。高岛的疫情，对常常看到的非洲地区，先是出现伫咧欧洲有案例，怎么已经传到美国，甚至南美的阿根廷拢有病例。英国的 NHS 通报，到27高岛的病例已经超过100例。一若全世界非洲地区以外有300多个怀疑加确诊的病例，世卫组织正伫咧考虑是毋是评估这国际关注公共卫生紧急事件。Existing properties are that it mutates much more slowly than, for example, RNA viruses. The answer is we don't know, but we don't think so. What we've known in the past is that this virus does not transmit so easily between persons. As I mentioned in the past, the R0 has always been less than 1. R0 是指基本传染素或者是基本再生素，是流行病学伫咧评估传染病控制成效的重要指标。WHO 的专家伫世界卫生大会讲，到目前的病例也无死亡个案，而且大部分的病例拢出现伫咧欧洲，所以甲旅行无关系。即马就要开始采取行动控制疫情。We think that if we put in place the right measure now, we probably can contain this easily. So that's why we are making this briefing today, and we are trying to raise the awareness because we are at the very, very beginning, and we have a good window of opportunity to stop the transmission now. 科学家也正伫咧研究这边病例异常增加的原因。公共卫生当局怀疑有可能是某一种程度的社区传播。已经开始提供疫苗予确诊病例密切接触者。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译。
继续关心国际上的意外，尼泊尔伫礼拜时有一架小架飞行机，才拄起飞无偌久尔就失去联络。目前已经发现涉伫尼泊尔北部飞行机顶22个人，目前有找到一寡人的遗体。另外，伫印尼嘛发生船难，船顶有41个旅客，目前还佫有25个人下落不明。画面这架飞行机是摔甲脆糊糊，乘客物件伫咧山壁是压甲规世界。尼泊尔军方早起证实，前一天失去联络的塔拉航空小型客机已经发生事故，伫咧北部的穆斯坦地区。प्राप्त भएको तस्बिरलाई केही एनालाइसिस गर्दाखेरि जहाँ चाहिँ आगो नलागेको देखियो र सबै यत्रतत्र छरपष्ट भएको अवस्था छ र त्यो एकैचोटि उसमा के अरे त्यो हिल पहाडमा ढुङ्गाको पहाडमा गएर ड्याममा ठोकिएको र 一架载19个乘客甲3个机组人员的双引擎客机，伫当地时间礼拜早起9点55分，为加德满都西边125公里的普卡拉起飞。按算伫咧25分钟了后，就到西北部的登山圣地乔姆松。想袂到起飞15分钟了后就失去联络，也若搜救任务嘛捌因为天气伤歹，国不理中都要暂停。 र त्यसमा चाहिँ 19 जना प्यासेन्जरहरू मध्येमा चाहिँ 2 जना जर्मन नागरिकहरू हुनुहुन्छ, 4 जना इन्डियन सिटिजन हुनुहुन्छ र बाँकी 13 जना चाहिँ नेपाली नागरिकहरू हुनुहुन्छ। अहिलेसम्मको हाम्रो इन्फर्मेसन चाहिँ त्यही छ र अहिले पोखराबाट जुमसुमको लागि उद्धारको लागि गएको हेलिकप्टर मिसिङ साइटको लागि खोज्नको लागि गएको हेलिकप्टर पनि वेदर बिग्रेको कारण फर्केको अवस्था छ। 伫尼泊尔的境内有8粒8000公尺以上的山，包括世界上上界悬的山珠穆朗玛峰。 伫咧山区之间需要小架飞行机来接驳，不过关山的天气是化变就变，加上地形真窄，要到位是真恶，这会拢增加搜救的困难度。目前已经伫咧事故的现场找到14具遗体。镜头来看印尼，有关当局伫咧礼拜为空中持续进行搜救的任务，因为26伫咧南苏拉威西省附近的海域，有一只游览船丙船船沉落海底，连贯42个乘客拢落落水底，其中有17个人去经过船啊救起来。 不过，要是有25个人下落不明，互救起来的人有的互送去收容所，有的是甲亲人团圆，因的心情是真激动。 Kita tidak terlalu tahu penumpang yang mana lagi ini. Kenapa? Karena ombak itu 2,5 meter sampai 3 meter. Apalagi kencang angin, kemudian hujannya juga deras. Jadi kita tidak terlalu perhatikan. 目前初步的调查发现讲，事故的原因可能是迄当阵天气伤歹，抑个游览船已经无油啊。印尼是群岛的国家，民众直接用船啊做交通的工具，不过嘛因为安尼常在传出丙船的意外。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 那国际上有天灾，巴西东北部对顶礼拜5开始雨直直袂停，甚至佫引起水崩山。当地真侪人家厝互大水冲甲放去，上无已经知影有造成79个人死亡，有几若10人失踪。这嘛是巴西今年第4届做大水。 青年军山阿兵哥徛伫互大水冲歹徛伫头前，指挥重型机械甲土乌走。巴西东北部27开始一直落大雨，互当地伯南布科州甲阿拉戈斯州发生严重的土石流灾情，其中伯南布科的雷西菲灾情上严重。Aí desabou pela segunda vez. Aí foi quando que desabou pela segunda vez que derrubou a casa da vizinha toda. Aí morreu a família, morreu o pai, morreu os 2 filhos, morreu a esposa. 当地真侪徛家互大水冲歹去，甲受到土石流侵蚀。到当地29下晡6点为止，至少有79个人死亡，超过56个人失踪，还佫有将近4000人无厝通转去。互当局紧急动用快艇甲直升机，到1200名救援人员救灾，嘛安置避难的灾民。其中有真侪学校正做临时的避难中心。O Ministério da Cidadania integra o sistema de proteção e defesa civil nacional, no primeiro momento auxiliando e provendo os alojamentos provisórios para todas as famílias que elas encontram-se desalojadas ou desabrigadas. 伫咧阿拉戈斯的地方政府已经宣布33个社区进入紧急状态，这是巴西今年以来第4届做大水。先是1月初巴伊亚做大水，了后伫1月底圣保罗，甲2月中的里约，整个累计有数百人罹难。外国媒体分析，巴西真侪地区的城市规划真乱，徛个建立伫真够受土地甲土石流影响的地区，所以发生大雨的时阵，就真够引起要治人命的大水甲土石流。敢若是伯南布科，都有32000个家庭生活伫第一敏感地区。巴西总统波索纳罗29嘛伫个人的推特面顶表示，会伫30起雷西菲视察灾情，目前会派武装部队甲地区发展机构去灾区救援。国际新闻台是董平益。今日国际上还佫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
美国最近才发生枪击案，管制枪的法案也完未煞。若隔壁的加拿大已经大声宣布讲要针对枪进行全国全面的管制。来关心日本6月7日伫要开放观光，也毋过有风声讲走大生的实验旅行团有离客去话着，即马规团拢爱隔离。美国总统拜登有讲，准讲中国侵犯咱台湾，美国会用武力保护咱台湾，这是引起中国的不满。即马是风声，美国甲中国的国防部长按照6月份的时，因会见面对谈。镜头搁等下咱过来，咱来关心会计法修正草案总伫立法院吵闹闹当中三读通过，因为民进党团有人数优势。也毋过在野党即马拢批评讲，这是民进党咧替前总统陈水扁国务机要费这个案拄罪化。提塑胶杯仔水弹对主席台，国民党立委不满民进党立法党团用人数优势，三读会计法第99条之一，为前总统陈水扁国务机要费案拄罪。民进党立委也用二棒架杯仔水挡落来，不过议场头前的国父孙中山先生话上也是讲一空，有部分直接讲到身躯。民进党立委落地前向前协调，双方发生冲突。会议主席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继续议程，在混乱中完成表决，57票赞成，32票反对，完成三读听书。三读条文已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没有文字修正，决议会计法第99条之1条文修正通过。在野党团表达不满，质疑民进党为个案修法。过去特别费的修法是在乱搞，现在国务机要费的修法也是在乱搞，这个都是一个个案的修法。今天是立法院有史以来最黑暗的一天，最黑暗的一天，为个别修法，尤其在疫情这么高峰的时候，国民党团表达最严厉的抗议。时代党团也要求执政党爱公开会议的，并由行政院长依照宪法的规定对本案提请立法院复议。不过，民进党团强调，这是历史共业，国务机要费都是特别费，袂当干那有特别费案修法。前总统陈水扁的国务机要费案煞无处理。国务机要费和特别费，事实上都是历史工业，都是转移争议的一环。这个是一个法律公平性的问题。三读通过的法案内容提起民国95年12月30日进前，各机关自用的国务机要费特别费，相关人员债务责任拢做回解除，无追究伊的行政甲民事责任，立足牵涉到刑事责任无法。陈水扁对这件代志简单的回应：妨碍岛案平反等38年，国务机要费案拄罪16年。当地审理国务机要费相关案件的台湾高等法院表示，听候总统公布修正案有效了后，合议庭就会斟酌相关事实加法律的适用，依法审理。记者综合报道。收到上新的消息，这是不幸的消息。高雄空军官校 AT3教练机早起咧训练的时，伫8点03分起飞，煞雄伫8点08分摔落来。高雄市消防局接到报案，伫失事地点找找，嘛有伫现场发现一个男性的遗体，确认是殉职的军官池大军。这是头拄收到不幸的消息。继续来关心，疫情指挥中心宣布，明仔开始要伫6都设大型的儿童预防车注射站，要互5岁至11岁的囡仔通注预防车。台北市这部分是要设伫中正纪念堂，也毋过这个措施是互台北市长郭文铁骂讲是白痴的命令，因为伊讲迄个所在有体检站，拢是较真正较济。也毋过疫情指挥中心有强调讲，自由广场真大，两边的路线会无同。伫最近各大学生囡仔开始伫咧做疫苗，台北市长郭文铁计划伫咧6月初6恢复登去学校上课。也毋过消息传出来了，有一寡家长正担心讲，5到11岁囡仔只敢若做过1剂疫苗，6月初3进前做好，3天后敢就发到3项疫苗，登去学校上课，敢会增加感染的风险。国高中没有问题的，小学跟幼稚园我内部还有在讨论，原则是这样。那我们大概一个程度上还给每个学校有它一个弹性。议员即日台北市儿童疫苗注射率伫6都排上尾名，只敢若14.4%。中央宣布6月初1开始，6都加开大型的儿童疫苗注射站。台北市设伫咧自由广场，新北市设伫咧邦桥车站。新北市讲因唔知影，郭文铁也讲无收到通知，无可能甲全台北市的小学学生拢集中到中正纪念堂住，应该伫咧学校住。到此刻为止没有接到任何正式通知，不管口头或书面。这个很白痴的命令，
很白痴的命令怎么说？我都在学校打完了，他要干什么？医疗应变组的副组长王必成讲，虽然拢是设伫咧自由矿场，不过儿童疫苗注射站甲原本车内所采检确诊开药仔站，不过动线有分开，两边离正远。因为资讯都来得很快，很多事情就是我们讲求时效，所以可能还没有时间沟通哈，或者是说资讯还没有完全这个大家都理解，所以可能产生一点误会。王必成讲，儿童疫苗注射站设伫咧自由广场中正纪念堂1楼的室内，原本的车内所是设伫咧两庭院头前的矿场，差不多拢是家己开车来未落车。这2天来采检的人数已经有较少，动线甲注射站未冲突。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来关心，即阵中南部的病例数即增加，疫情加悬。台南的省大病院嘛讲，最近急诊的人数甲英国比增加1倍至2倍，医疗量能强要紧绷。另外，伫高雄嘛有民生病院有护理师咧投讲，因呢负压隔离病房设备不够，会增加护理师感染的风险。救护车伫大街小巷一直走，37天全台6万外例确诊病例，高雄8300外例，台中7500外例，排名全国第2甲第3悬，敢若苏新北。中南部也出现医疗量能真暗的现象。以台南的省大病院为例，用新竹确诊的政策实施了后，急诊人数甲过去尖峰来比较增加1-2倍。开出来这个床数呢，是几乎全满的哈。那我们甚至要启动到像各位所了解的有些并不是内科或感染科、胸腔科的医师呢，也要加入这样的一个战局了哈。有诶，无诶，拢顶内底你等啊，人比较多一点。省大讲收治的病人中重症人数慢慢增加，原来医疗量能员工满载，也烦恼疫情继续清悬，中重症人数增加。会有病院亲像北部进行医疗放弃。副总统赖清德也对中部疫情提出警讯。英国卫福部台南边防治医疗网中区指挥官黄国斌认为，台湾是一日生活区，推高上最像即阵的病例数，只是中南部医疗量能相对无度甲北部来比，疫情加重医护的负担，也高雄的基层是真不满。市立民生病院有护理师写文章，指控院内负压病房，敢若用塑胶布甲护理站甲病房来隔开，无做好管控。要护理人员甲病人的比例1:10，超过政府所公告的1:7。应该有负压的时候，你没有给他用负压，你用这样子塑胶的一个这个塑胶布的一个隔离，其实对于护理人员来讲还是有风险。台湾护士医疗产业工会正式有会员反映，呼吁病院要重视基层的权益。因为市府甲病院讲无这项指控。一般的专责病房它是属于在通风，还有在内部感控以及在气体流通上面有固定的一些过滤，那这些都符合在定期检测还有定期辅导的一个标准里面。病院强调，专职病房设置符合规定，也有感染科医师指导监督。指控相片是专职病房，不是负压隔离病房。另外，专职病房的工作人员也可以适当的防护装备。记者综合报道。镜头来桃园市政府厝税补贴，去年超过19000户去申请，不过有机关即马接到申请，讲咧税厝的弱势，因为大个面积，像社经无达到规定，所以无法度申请补助。反倒讲安尼会排除弱势。那桃园市政府即马回应讲，今年4月份要实施的中央扩大租金的补贴，这个专案就会取消这项规定。电费太贵，我都不敢开了，就关掉了。窗仔门破几啊空，变啊落雨，厝嘛会漏水。这个80几岁姓陈的老阿伯，住伫遮已经10多年啊。这个房子你看烂到这样，就是我们穷人这样，没有办法啊。这位老阿伯逐个月领中价收入老人生活津贴差不多3000外，加上伊种菜摕去卖收入，勉强还会当负担6000块的厝租。问伊是安怎袂搬厝，伊就无奈讲因为无钱，而且嘛找无比遮更较适合的住所啊。每个月6000块，对你来说这个负担是不是很重？重啊，当然重啊，还要吃饭呢，电费呢，水费呢，当然是重啊。老阿伯生活是真歹过，不过因为大个面积无符合规定，所以领无税厝的补贴。机关接到申请了后表示，中央租金补贴的政策有面积上少就要13.07平方公尺的限制。虽然是要防止有人上空上胖，不过亲像老人、弱势或者是较散车的人，税厝的选择资本就无济。政府的好意对因来讲，根本是看有食无。他最早的目的呢，是希望说，每一个租客呢都可以租到一个
不管环境各方面条件都非常好的一个房子哦。但实际上是很多弱势租的房子呢，可能本身状况条件比较差。中央的300亿扩大租金补贴方案已经删除了最小居住面积的规定。如果有租金补贴需求的民众，也请记得在今年的7月向中央提出申请。主题发展处表示，在各方的反映了后，今年7月份受理申请的中央扩大租金补贴专案已经取消相关的限制。另外，针对部分弱势族群，可能住伫楼顶买另外佫起的无合法的建物，未来嘛会放定相关的规定。若是有真正住伫遐的事实，就会来补助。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上头来看，米是咱台湾主要的粮食。为了要提升米的品质，稻仔大产地分林斗南，当年拢会举办稻米品质的比赛。不过，之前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已经停办2档哈。今年佫恢复举办，头名毋但有奖金，佫会当去参加全国赛。最主要那个氮肥不要太多，肥料不要用太多，就比较好照顾。分享种稻仔的眉眉角角，这拢是农民累积起来的经验撇步。若袂当下伤侪肥料，较袂着虫害。周边佫种真侪百日菊，会当倒保存土脉养分，成做有机肥。为着要鼓励农民提升作物的品质，分林的斗南农会今年也要来举办稻米品质竞赛。疫情的关系啊，已经停办了2年，在5月底左右会先做第一阶段的田间。就是审查得到冠军的，就是会代表我们斗南参加这是全国的冠军赛这样子。就是在稻米安全这一块啊，对，就是可以更提升，品质上可以更提升。因为疫情停办2档，今年斗南的稻米品质竞赛阁要恢复举办，会针对稻仔田生长的状况、米的外形甲口感来评断。不过今年受到4月大雨甲低温的影响，收成起来月光米袂饱甜。产量嘛减少，有到37%。刷落内底要采收的芳米也拄当黄霜雨季，互农民面临采收的考验。记者综合报道。那南投德山是生产笋啊，德笋除了会当煮汤、煮糜来炒，还会当做笋干，还会当种啥？南投德山即摆有妈妈教室，是探讲笋啊大出的时，请老师来教创意料理，带乡亲咱做伙来品尝。鲜奶吼，伫大鼎内底下虾啊、花枝佮参牛另做伙炒，炒好了后，甲因放入去煨空的竹笋，顶面也一寡起司落去烘，就整做一道新的创意料理。食起来毋但有笋仔香，佮有真高的牛奶味，咸的堪死。当年2月开始到4、5月啊，拢是竹笋大出的季节。想会到的料理就是笋仔汤、笋干控肉，嘛有人撒撒的运豆油、运白醋。即阵南投德山社区的妈妈教室，专工请老师来教创意料理，互大家知影原来笋仔嘛会当安尼煮。竹山社区呢，特地的为我们的竹山镇的桂竹笋呢，设计了我们的一些家常菜，煮控肉啦哈，也有清炒的，也有煮汤的。大家拢知影，即摆人真注重健康。咱笋仔的物件就是拢没有农药，笋仔就是上好，对咱身体上好，伊的纤维质够悬。因为笋仔是春夏交界这个时节才有的好食料理，纤维质真悬，会当帮助消化，是一款真健康的食材，而且料理会当有真侪变化。德山妈妈教室就毋忘创意食谱，会当互更较侪人介意竹笋，推广因的在地农特产。记者综合报道。那在地农化嘛真要紧，来看在地农化的故事。有一个62岁或者杜花鸟，伊本地是台北人。那3当前，伊是去花莲新城表演，发现当地老人真济，也毋过拢无啥人在照顾。在安尼时，伊全甲当地公庙合作，即马有创立长照据点，有服务35个时段。100周年纪念庆典。众人夜香团拜，新历5月23日天庆祝花莲新城定安宫开张圣王100年了。尤其这个法会，咱甲做3天，食3天的素食，大家答谢着咱庆祝。大家拢知影这个疫情真严重，大家拢真主动吼，大家拢要戴这个喙篮，大家拢要做爱过来洗手。
开江圣王由高叫做单圣王宫，这间定安宫对日本时代就有，这20余年来已经去过美国、加拿大、新加坡等等的国家交流，对庙埕到舞台车，拢看会到地方对民间信仰寡尔有心。台顶的时代大部分拢超过75岁，因拢是定安宫长照据点的固定班底。在后台无用甲因带的，就是长照据点的负责人杜花轿杜姐。2、3年前，杜姐对台北来新城表演，看到当地时代无人顾，加上讲伊介意恬静的日子，全决心搬来遮成立据点。初来就艰苦，因为无所在。我该找所在，因为我袂晓讲啊，我讲唔对，阵拄爱为大哥，我这铁师甲我教，无我才讲袂晓。对一句台语拢袂晓讲，到即马杜姐已经是时代上好的伴。我老师真好啊，介贤笑老伙啊。话呢，但是伊讲袂练转，大家爱讲出来，介好笑，大家笑甲笑眯眯。伊个人笑眯眯，慢慢啦，就都学起来安尼。已经62岁，杜姐讲伊人生唯一的遗憾，就是袂赴对爸爸尽着孝心。即摆伊简单一个愿望。我做永远的，我做到我袂做，因为这老岁人足济，你也无来甲因照顾，伊毋知要创啥咧。杜姐即马服务的有35位长辈，即阵也当伫咧起新的据点，希望继续用台语陪阿公阿嬷伫咧故乡养老。记者民警陈保罗、郑派文华联报道。无网络的时代，写批就要寄批，寄批就要打邮票，将这邮票顶头的图拢真有意思。即阵有出版社出版一本囡仔故有故事的邮票，用10篇的故事写咱台湾一年，带乡亲咱来看咱台湾各地头的历史甲风俗。马德顶的邮票，详细甲看，每一张拢有故事。亲像这张安平古堡，会当看出平埔族人用牛皮换地传说，也有台湾民间信仰妈祖婆参大道公的故事。咱台湾真少出这种的民间故事的邮票，但是妈祖婆伫咱台湾的迄个民间的信仰非常的大嘛，自北平甲南平，大拢咧信仰妈祖婆所以就决定要写一个妈祖婆的故事安尼。用妈祖保护大道公风的传说，希望囡仔进捌台湾的民间信仰。其实国外邮票常常用当代儿童文学做主题。即阵有出版社推出多本册，透过邮票来广告，帮台湾的本土故事代传。主要是讲，我感觉讲会当用迄个台湾各个每一个所在的故事吼，来表现咱台湾。为什么要用邮票？就是感觉讲，即摆囡仔无啥知影邮票。毋过其实写批吼是一个足好的代志，因为你写批你能训练你的写，你的表达，你写你家己的代志，你写你的故事，会当甲人交朋友。周慧玲表示，邮票代表传达感情的批信文化。即边毋但有台湾故事，也有收集美国甲斯洛伐克的邮票囡仔故，要互囡仔透过邮票来参世界交朋友。记者杨淑静、谢桂林台北报道。五日节伫要到高雄市伫今年是照常举办白龙船比赛，毋过伫林园是有林园的中分渔港有夜间白龙船比赛，即马是传出讲有渔港较紧，加上即马真侪渔船踢伫渔港，无法度清港，所以公所考虑了后，临时决定要取消。中分渔港4颗位高仔顶已经挂起来，舞台嘛要准备好势啊！今年为着活动做8只新的龙船，想袂到阁有5天就要肉粽节啦。林园区公所也是临时决定，今年的白龙船要停办。在船属实无所在通去分坑，暂时分所位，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讲，因为我的选手陆续拢有在请假，代班有困难，因为公司可能有人有去感染着。因为最近是雨水期，毋但避风港有真侪船仔，目前中分渔港嘛有780只船仔，渔民拢反映船仔无法度耍位，当地民众是烦恼疫情，因为团出渔港嘛有较紧。民众是烦恼讲，惊疫情人会少较济啊，但是若讨海的渔民是讲伤过客啦，基本船仔驶无路通出去。
中分渔港白龙船已经办29年，即马地方出现反对，就算是准备比赛已经开200万，公所甲市府讨论，为着安全，也是决定停办。毋过爱河的龙船比赛是照常。记者陈家文为做高雄报道。嘉义县有真侪农地，为着要防止空气污染对农作物的影响，即马县府甲大学合作，伫120公尺悬的烟筒管顶头，拢会设 AI 智能监测系统，希望会当提升空气品质。坐电梯去到120公尺悬的文化路烟筒管顶，这是嘉义县上悬的建筑物，视野真好。嘉义县甲云林科技大学合作，伫这设置监测空污的设备。外面嘉义县很大，我们有18个乡镇，那非常大。那所以后来才想说，这样子很浪费人力啊，而且效率不高，所以我们就跟学校来合作，开发这个最新的 AI 辨识。这套设备伫天气好的时阵，上远会当看到10公里远，范围包括鹿草、太保、埔子、六甲、甲东石。环保局表示，目前开始使用20天，已经使用同步19件，效率是人工的30倍。好，那基本上就像小孩子，就是慢慢去学这些影像，什么叫做所谓的漏天燃烧。那我们收集了这些大量的资料之后，就会可以取代那个人类的那个眼睛，那让监控里面可以自动去做一个影像的一个辨识。环保局指出，过去嘉义县空气污染的定情案件当中，伫田内底烧着草就占32%，但是因为少的时间底，火嘛无讲介大，所以无一定法度掠着。即马透过这套设备，会当加强khai早的效率，嘛会当对空气品质的维护来把关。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嘛，伫咧嘉义的布袋戏团三麦童，2020年因有出布袋戏的电影，顶半日出刷了后，戏迷拢讲真好看，嘛一直咧等完结篇。即马等2年，总算等到啊！5月18是伫嘉义的表演艺术中心放送。紧张精彩剧情来看戏的民众，大家拢看甲真认真。嘉义县三麦童独立制作的电影《如情似水》后半日正式公开放送。有民众炸红啊，甚至阁有人家己装作红的角色来看电影。这部影片呢拍得非常的好，然后老师呢就把有木偶的一些感觉或者是感情都融入在里面。就是有在关注三妹堂的活动，然后就有参与这样子。这出电影制作的时间拢总开8个月，所有的工课拢是团队的人甲志工完成，甚至阁有团员上过投入来带演。因为我在做造型嘛，所以我会用到一些漆类，然后再加上拍戏的时候还有一些粉尘，然后那时候我又替不想要戴口罩，然后就是导致太多的粉尘吸入我的肺部里面，导致变成肺炎。你只要看过自己的还有自己写的故事，自己参与的呈现在大荧幕上，既然这么的精彩的时候，没有人会愿意放手。三麦童讲，疫情影响收入确实有受到影响。加在志工甲戏迷支持，才有法度完成电影，这是大家做伙完成的梦想。嘛，希望透过这出作品，用无同的方式推动布袋戏文化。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再来看第75届坎城影展结束啊！韩国的影视受到肯定，国民影帝宋康昊以红鞋转运站这支片摕到影帝。南韩的导演朴赞旭嘛以分手的决心这支片摕到最佳导演。Goes to Song Kang-ho。南韩演员宋康昊以日本导演是枝裕和头一部韩国电影《英离转运站 Broker》摕下南韩史上头一座坎城影帝。港剧演员姜东元、李迪恩、爱优等拢感觉真光荣。너무 감사하고 영광스럽습니다. 예술가 고레다 히로카즈 감독님께. 本届另外一个韩流威力是导演朴赞郁，以无确定的爱情剧《分手的决心》得到最佳导演奖，也是伊第3摆伫坎城影展得奖。伊讲疫情造成各界封闭，剧院拢空空，不过电影人也是一直拍拼，希望这个5路早日来复苏，也得到全场的欢声。分手的决心内底搬带着一寡副的女主角汤唯，也是影后热门的人选，不过最后败给伊朗演员扎拉阿米尔。另外，这个剧情甲以往较残酷暴力风格无同，也引起讨论。 그럴 수도 있겠죠. 근데 저는 뭐 영화에 걸맞는 형식을 항상 취하려고 하는 거라서 또 다음 영화는 뭐가 될지 모르겠어요. 더 큰 폭력이 찾아올지도 모릅니다.
本届开箱夜店最高荣誉金钟女奖受瑞典的鬼才导演鲁本奥斯伦执导的社会考试喜剧《无限悲情》得奖。这是鲁本奥斯伦5年来第2摆伫开箱夜店摕下金钟女奖。定定摕资本阶级开导伊，即摆伊游艇拄到灾难，互模特儿甲超级富豪身份改变，恶毒风格搁再互评审团震撼。公视新闻是会长编译。镜头来肯亚印度洋烟花森林有一款毛有乌有白小甲的高山啊，卖写一寡观光客专工去看。即马是因为都市开发的关系，因的生态地已经豆豆消失。即马个集团出讲，高山啊因为跳起的电线全互电死。身躯顶的毛是乌色的，不过镜仔头两边有白色的毛顶来，面加尾流上尾在的毛也是白色的，袂输敢若乌白龙滚。这种外形正特别的猴叫做乌白油猴，分布伫非洲中西部甲东部，伫肯亚蒙巴萨南部的迪亚尼的海化森林中就常常看到。不过，伫咧都市范围愈来愈看了，因拄着生存危机。We receive up to 2 calls a month of species or different monkey species, particularly the colobus, that have been electrocuted or experience injuries due to electric shock. 保育专家讲，迪亚尼最近积极伫咧开发海岸线，人口愈来愈多，伫咧被迫甲人类共存的情形下，油猴常常去夹着包无好的电线，会电着伤，甚至是电死。因已经要求相关单位对电线要做好处理。问题毋若安尼，因为过去人类常常掠油猴，伫肯亚一寡所在差不多拢看无油猴啊。In the 70s, we saw a reduction in population to near local extinction north of Mombasa and the north coast of Kenya. This is mainly due to overhunting of these species for their beautiful black and white pelts. Their skin was used for traditional practices. It was a symbol of power and superiority in many of our African cultures. 专家警告讲，因为栖地消失甲破碎化影响因的生存，伫即马肯亚野外乌白油猴只敢若剩3000到5000只。不过，这种猴也是吸引观光客重点之一。专家希望相关的观光收益会当搬一寡来照顾野生动物，互人甲猴会当和平共存。公视新闻詹慧敏编辑。天气报道者来关心，今仔日方面瓦紧，加上西南风的影响，天气会较无稳定。各地高有短时间的强降雨，若过到了后，落雨范围会变搁较宽，也毋过真紧，暗时雨就较停。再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加24度，上悬30度。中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有34度。南部的温度上加是26度，上悬35度。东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33度。外岛的温度是21度至31度。感谢乡亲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明仔载去9点，咱再会。